刚才这个哥们儿他想送货，他问我，你知道这个地址吗？是两条街的交叉点啊。然后，但是没有给出门牌号啊。他去送货，我说你就到附近的社区问一下吧，也许能问到了吧。正常的应该会给一个多少多少号啊，但是他没给啊，就不太好弄啊。就是老美这边，反正一般都会告诉你，比如说多少多少号，比如说650E，对吧？这个 E 呢代表东，对吧？S 代表南，N 代表北，West 代表西，对吧？但是他那个呢就写什么什么街和什么什么街的交叉处啊，这是联邦快递的 ground 的地面啊，地面的这个运输车，还有航空吧。这边是一个修自行车的一个店。哎，这边有几个鸽子，按说这边鸽子并不是太多呀，还挺水灵啊，这边鸽子。这个床垫子就这么扔到这儿了。哦，这块弄的都很脏了，这边。哦，今天看到一位朋友的微信留言，我没顾得上回复啊。是一个女士啊，年轻女士。然后她说想在美国这边找对象，好像她想找台山的。我具体就扫了一眼，因为每天微信留言太多了，我也没顾得上回复啊。我的建议呢是，我跟其他朋友也说过，还是类似的，单身想在美国这边遇到自己的潜在的 Mr. Right 啊，什么的，那可以把他的一些自己生活场景方面的视频发给我，我再传到美国这边频道上。这样的，假定有潜在的意中人呢，那么就会跟你联系吧。以前也通过这种方式成功的让一位男士，找到了他的意中人。虽然后边他们没有结婚，最终没有携手走在一起，但是也有过几个月的交往吧，也见了面儿。就是说，这种方式利用了现代视频技术的优势吧。因为现在这个年代，如果很单纯的像几十年之前那样，用那种文字去对自己进行介绍，比如说年龄、身高、职业、学历，那么这个太扁平化了啊！如果通过那种视频的方式，去很直观的、生动的、立体的对自己所处的环境啊、自己的一些想法呀，做一些介绍，可能会效率更高吧。我所说的那位成功通过视频找到对象的那位男士呢，就是这样的方式吧。他以前是把他在国外拍的一些小视频发给我啊，我传到我在美国这边的频道上。后来呢，有人联系他，加他微信。当然，也有一些同性加他微信的。后来他就声明说："这个不要呀，我就只找异性，不是有同性倾向的，对吧？"所以呢，我就通过视频回复这位朋友吧，对吧？说通过这种短视频的方式去介绍自己呢，就可以让对方听到你的声音啊。然后如果愿意露脸就更好了，再加上对一些自己想法的一些阐述啊，还是比较好。因为我现在也是非常忙，可能没有特别多的时间一对一的去跟一些微信好友交流啊，所以大多数的时候通过视频直接啊，很广泛的这样
广而告之吧。好吧，这个我就回复了啊。这第一个，第二个，一位朋友在美国这边的频道留言说，为什么你在美国这边好像被油管限流了呢？是一般来说，一个频道它会经历从人很多到人更多啊，一点点的这么一个进阶吧啊。但是我这个频道呢，后来人数就少了很多，好在我对这个并不关注。我思考了一下，原因大体有几点吧。第一个是在国外的这些频道呢，因为油管的中文区据说是由一些人所把持的啊，他们的立场呢可能倾向于去说国外多么多么好，然后说中国对吧，他可能会有倾向性吧啊，他希望你所说的是表达对你原生国家的这种不喜爱吧啊。其实好多都看到了一些视频节目啊，如果他们说祖国不好呢，那么就会大力的推荐啊，对吧。其实反正这个很敏感了，这些东西我总觉得没有必要去有意识的去为了流量然后去不太客观的说一些东西吧，是吧。经常有人他们到了一个安全的地方大放厥词啊，是表达他们的所谓的这种斗士啊。我对这个并不太认同啊，我觉得还是用很一以贯之的方式去思考吧，什么事情都是辩证的看啊，你没有办法很绝对的说国外一定适合华人，因为有好多东西我们都看不太懂啊，这边不要踩上啊，对吧。就像老美这边的地上也一不小心就踩到狗的便便啊，也不能说这边一定就是到处绿草如茵呀，对吧。就像我今天早上看到一篇微信群里的文章，是在美国的一位女士写的，她总结了自己的大半生的奋斗历程啊，包括她60多岁呢都是身材很好啊。我觉得这样的非常正向的也不一定对啊，可能他所讲述的是自己这一生的这个传奇啊，各种优秀，怎么样抗拒命运的安排，怎么样毅然来到国外，又攻读学位啊，去大公司啊，对吧。其实这种我觉得好像也以前我还比较喜欢看这样的故事啊，现在已经麻木了，觉得人还是综合着看吧啊。你如果你只说好的积极的一面，而不说你的一些相对啊不是那么能够示人的这一面，可能也不对啊。所以呢反正还是尽量的平时吧去记录一些东西啊，就是没有必要特别有倾向性的去怎么着，对吧。这是我的观点啊，就是没有必要为了流量而昧着良心去有倾向性的去表达某种观点啊，在一个安全的地方大放厥词，是吧，然后各种煽风点火啊，就是这是第一点啊。我不愿意做这样的人啊，我觉得跟我的准则不相符，这个呢就导致自己的视频呢就不一定是油管这边中文
区的这些主管们啊，不是他们所喜欢的吧？啊，就好比有些地区所发生的一些暴力事件啊，又放火呀，又砸东西的，结果呢，哎，老美这边有一些华人还大声叫好啊，我觉得这个就不对了，还是应该崇尚和平吧。我们用一种非暴力的方式啊，去跟别人交流，包括一些社会的发展啊，都是应该尽量的平稳啊。我个人不太主张用这种非常激荡的方式去做出一些变革啊，因为这个世界和人生都不禁折腾啊，你折腾的时候很嗨很高潮，但是之后呢可能就不好收场啊，当时大家都是肾上腺素激增啊，但是之后呢可能都傻眼了啊，就好比有些人啊，他们服从身体的感召，那么当时在激情的支撑下啊，完成了这种身体的接触啊，之后呢染上病了啊，那么哎后悔了，觉得跟这个是比较像的吧。所以我不会去迎合油管中文区这些主管们的这种趋向啊，我一直是谴责暴力，谴责这种就是那种放火呀砸东西呀这种方式来表达所谓的这种诉求，我觉得这个是不对的啊。我们做事情，我们的观点很重要，但是我们的方式也同样重要。如果你的方式不对，那么也存在问题。就好比我们跟别人交流，我们用一种很凶恶的方式去跟别人说话，本身你这种方式就错了，不管你说的什么内容，但是一般来说就不建议用这种方式。就像医生一样，我们要治疗也要安慰啊，人也是啊，你不单要表达你的观点，同时呢也要给予对方，给予社会那种最基本的尊重啊。所以我不会迎合，那么就导致了我肯定不是油管这边中文区主管们所喜欢的，他们想推荐的这票人啊。第一点，第二点，可能就是所说的好多东西是为资本服务的啊，就是比方说有一些频道呢，是举一个具体的例子吧，介绍一些律师啊什么的，当然也很好啊。我这边呢频道反而从另一个方向揭露了一些在美国的黑律师的这些内幕啊，这样呢就会遭到这些黑律师团伙的这种报复啊，从给我发死亡威胁到他们去法院起诉我，去警察局告我，去移民局告我，然后各种威胁恐吓，然后对家人的信息的这种啊威胁啊，各种各样的威胁我都在这边经历了吧。其实大家知道啊，在美国这边油管它是属于 Google 旗下的吧，啊 Google 收购了吧，不管是不是被 Google 收购了，但是油管这边他们总不希望有一些频道会引发一些争议啊，对一些引发争议的频道呢他们就不太愿意推荐，对吧，大家都喜欢赚钱嘛，如果你在油管谈怎么赚钱，那么哎你好我好大家都好啊，那么他愿意推荐，但是对这些不是太顺着他们来的，那么可能就会吃亏吧，啊，这是我的感觉，但是无所谓了，我就是很随性的去分享和记录美国这边生活的一些情况啊，所以这方面呢肯定是，就是说你既不迎合油管中文区主管们的这种心愿，你又不迎合资本的力量啊，是吧，你不屈服你不顺从啊，可能就没有好果子吃吧，啊，是第二个原因啊。第三个原因就最好理解了，那么我对
自己视频好多都是隐藏性的，我并不想去像有些频道主那样用一些很惊悚的标题啊，甚至我很多内容说的都是，就是换一个标题呢，就会有很多人就会能搜到，但是我选择就用一种很不引人注意的这种标题就确定一下吧啊，就是还是希望这种不被纷扰吧。我总觉得人生不应该弄得太浓烈啊，浓烈的人生可能会让自己的血压升高，身体呢紊乱啊，所以我还是觉得应该静下来。以前我所分享的平静的生活是无价的啊，我喜欢这种平静的生活啊，所以这也是我在美国这边的频道可能观看量并不是很小啊，不能说并不是很大了，就是说应该很小的这个原因啊。我觉得这样也挺好，只要它能够让我上传，有这一个网络空间能够储存自己在美国所记录的这些东西就很好了，我就很满足了。因为以前我也说过，我生活呢在国内也是一直搬家变动，那么好多对生活的记录呢都丢了，包括以前记的日记有的就丢了，卖废品了啊，或者拍的照片电脑坏了就没有提取出来就废掉了啊。但是现在呢有了网络空间，我觉得可以好好利用一下，所以我已经很满足了。而且毕竟是也通过频道认识一些朋友，我不想认识太多，但是认识了一些我就很满足了，就已经很好了啊。哎，这个乐队员是戴着白帽子，他好像戴着护腰哦。这边有好多人，算了算了，人太多了，这个取款机人挺多，他戴着护腰啊。走了，再见了。这边的提款机人太多了，我喝点水啊，我到这边喝点水。这边有地铁口嘛，所以人就相对多一点。拉丁人还是挺多，拉丁人或者海地人，对吧？好了，再见了，拜拜，再见，拜拜，再见了。喝点水，歇一歇。